订阅、分享，并且开启小铃铛哦。好。
师兄进来。让他烧完，要起烟，烟啊，不是啊，让阿雅处理就好了。你再帮他加持一下。
我昨天对生气气，心都碎了。
到处给他弄点家乡的，对，那个。没发烧。
错。今天因为主持人太少了，没办法回复哈。我免书就打学生通啊。Gracias.
下课了。太子说他这样下来，他晚上会受不住。因为他进了医院，就被医院判给。
气都吸在自己身上。然后我再去吐一吐就好。好。其实你们在除的时候，其实身体要站正。对。拿你的葫芦来，把不好的吸一吸，在外面排一排，你那更有用。都认为我在跟你开玩笑。没有开玩笑，因为我不费用。你就先拿来呀、啊，装个样子拿着。哈哈哈哈哈！让自己变成我爱罗。我想说，你就拿过来听看我。你就是你，你就是你的。
休息啊，休息。不是啊，因为你生病啦、啊，本来就是要多休息。他可能想说这一段让你多休息啦、啊，真的，你宝贝看看吧。
因为他室友给我一个圣杯，一个小杯，然后我在问的时候就咖啡，我在问说是不是考公生，他说不是。而且什么叫水果浆？你说了就要背的，所以要太紧张，帮你想要知道。因为我真的觉得有点。你也知道平均工资多少？哦，我还可以拿给他。你是一套一套。我一件，我不要拿。之前还30几度，但有一天下完雨后就一夜直球。Thank you.
动会员频道开播咯，想看更完整的内容请加入会员，希望能够继续支持哦。那喜欢我们的影片呢，就帮我们按赞订阅分享，不喜欢我们的影片呢，就谢谢拜拜，我们影片到此结束。